小强，这个粉丝啊，让我们地铁跑酷啊来一个新的挑战。啥呀？就是呢，总共呢是有100块钱。如果说呢点到一个金币的话，就扣2块钱。这个新的挑战就是也是躲金币啊。我手上呢刚好有100块钱的卡包，还有这个卡游和宝可梦联名的这个卷笔刀。哎，老爸，哎，卷笔刀啊，这个好可爱呀。对呀，好可爱，那就凭你本事了。等一下你如果说金币捡得多的话，那就扣得多，那你卡包还有这个就拿不到了哦。好的，对不对？你敢不敢挑战？可以，肯定敢。那你用什么来挑战呢？哎，我就用这超级杰克和风火轮绝配。超级杰克和风火轮啊？啊，对。开玩笑，我超勇的，好不好？小朋友们，这个宝可梦卷笔刀，今天我必须得给它拿下，我们现在就开始了。好，来挑战啊！一个金币减2块钱啊！开始。来，躲金币，金币模式，看一下你的身法啊，看一下你的身法有没有进步。来吧，来吧！哎，捡到一个了啊，扣2块。来，秀一下身法。哎，踩上去。哎呦我去，差一丢丢啊！来，你没上去啊？哎，那个上去我还不熟练。还不熟练，你上去也可以啊，对不对？上去直接10个金币。那也不一定，对不对？有可能一个都捡不到呢，对不对？来，这里还是比较简单的啊，后面就难了啊，后面就比较难了，难度就比较大。来，哦呦，吓一跳，刚才差一丢丢啊！来，跳过来，哦呦，到现在还是只有一个啊，已经2万多分了啊，2万多分了。来看一下，哎，点个滑板不过分吧？点个滑板不允许用滑板，哎，你滑板不能用啊！哎，你用了一个，我怎么吃到金币了？2个金币啊，那只能用1次滑板啊，不能再用了啊。4个了啊。反正你完了你捡到10个、20个也可以，就是扣钱，对不对？10个金币对吧？10个金币的话，1个金币2块钱，对不对？停了，那扣20块钱，你这里来挑吧。这个字很难，没人能打出来。可以，你可以开80块钱的东西啊。那么这个的话是30块钱啊，那么50了。那这个不要。那可以啊，你这个可以拿一包啊。那这里50了，还有再挑一个，还有30块。这个不要，我换一个，这个30。啊，那么就60。拿2包你这3个全部拿去好了，60，还有拿个20，可以了，就这个拿一个好了，你这个拿2包，这拿2包，就这样子吧，好吧，好不好？来开菜。来，没有啊？哎呦我去，太逊了。这荣耀版怎么回事？来看一下这个，咦，又没有。好，黄金版来看一下会说什么。来，SSP 吗？什么东西？黄金版没有，捷德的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宝可梦的，这个是卡游和宝可梦联名的卷笔刀啊。好了，拿出来。好，拿出来啊。挺不错的。来，把这个先挖开。这个撕开。对，你有没有铅笔啊？有的，来拿一支。这个洞就是那个削铅笔的啊，来。啊，正好我铅笔断了。铅笔断了？刚好没有铅笔刀是吧？对。铅笔刀了，来削一下。就这样子是吧？转。很丝滑，对不对？Nice， 差不多了吧？确实挺不错的。好，可以了。哦，削得非常好。确实挺不错的，非常好。然后呢，你这个可以打开的吧？应该是可以打开的吧？因为里面不是有垃圾嘛，可以拿出来的吧？对不对？那你这个应该是按一下吧？来，扒开。按一下应该就可以打开了吧？什么的？来，按一下就扒开了，对吧？就坐在里面了啊。对，很不错啊，这个卷笔刀真不错。好了，本次挑战就结束了啊。